Okay. Here is it a Chinese EAS scenario in 1989.注意，这是中国政府的紧急通告，这不是演习，装甲部队已经到达，所有民众请保持冷静，待在家中。北京天安门广场及周边地区的市民，请留在室内，并遵守政府指示。